持激情唱响这么久了，肯定有好多好玩的事儿，对，来跟我们分享一下。首先来说一下评委吧。太好了，因为我主要说评委，我们第一次主持，然后评委他们其实也都是第一次当评委，就是阿朵、柴智屏还有陈羽凡，他们之前都没有当过评委，所以他们其实一种很兴奋，就是降这口气，好像干点事儿的感觉。让你一说这仨人啊，受委屈受多少年了？我跟你讲，终于出头了啊！陈羽凡跟阿朵，他们每个人都有些特质，你们回头看的时候，你们就能感觉得到。陈羽凡是属于那种其实挺凶悍的，对，就说话很直接，他能质问你。就比如说，这是野兽，来来，等会儿。野兽，野兽，你出去、啊！哎，他不这样，他会说：“你来这个节目干嘛呢？我觉得你不适合这个舞台。”就这么，或者说，或者他会说：“我觉得你最好可以改行。”就这样说话，这太狠了。阿朵是什么？阿朵说：“哎呦，我舍不得他。”哎呀，我又为难了。你为什么要推迟婚期呢？他还能说，哎呦，你怎么那么长得像郭德纲呢？我真不舍得把你淘汰了。他总是会找各种各样的理由，就是他不忍心去做出一些决定。他跟羽凡坐在一起，对观众就是打一巴掌揉一揉，是吧？对对对对对对。其实他们两个人个性很鲜明的，一个红脸一个白脸。对，柴智屏老师呢？柴智屏老师在这中间应该是一个中间人的。不是，柴智屏老师挺有意思。柴智屏老师喜欢说人穿衣服。哦，我跟你讲，你现在把你的裙子往上再提一厘米，往上。等一下，你怎么那也没关系，你不会让你露，你再提五厘米，都提到这儿了，你再往上走几厘米，然后女生都说老师不能再提了。当时的真实情景是这样的啊，把裙子往上提五厘米，再提五厘米，提阿朵没说你。其实羽凡老师坐在两个女评委中间，他其实一作为一个男人坐在两个女人中间是很难做人的啊。对，他一方面要顾及这边的感受，一方面要顾及那边的感受，其实他只能以酒来醉自己。哦，他喝酒。对，每一场都有。你知道我们搞电视的，就是经常录节目要录到后半夜，所以为了提神，他只是在那个杯子里面，大家都喝那个水，他就喝那个白的。哦，之前我也在一个节目里面做评委，和我一起有一期是井冈山，我们都放了茶水，他那桌子底下是大瓶的啤酒，大瓶啤酒，只要差不多了，通过这脸色越来越。今天来了两位话痨啊，当时我们这些孩子们都没插上话。麒麟，你看这表情多委屈，特别委屈，没说的少。麒麟，麒麟，你要相信一句话，就是青出于蓝而胜德纲。青出于爱的，出于蓝儿，青出于绿胜于蓝。再一个儿子不要紧的啊，他们就来这一次，你常年在这儿啊，不要紧的。这个你们两位来了也说了半天了，不能就这么便宜你们。我们有规矩，每一位来的嘉宾呢，都得给我们表现一个才艺。两位是唱一个还是演一个？这样吧，你说，因为我们主持的是唱歌节目，对，所以我们每次都是说话，别人都说我们俩是话痨，那我们俩就觉得我们其实每次听人家唱歌，怎么还有人说你们俩话痨？不是，刚才好像说了，这谁说的？你说谁说的？告诉我，我要请他吃饭。这人怎么这么耿直啊？请自己吃饭啊！我唱一首《彩虹》吧，我唱《彩虹天堂》。哦，我明白了，唱完《彩虹》给你送上天了是吗？哎这俩挨着，这俩挨着，对对对对对对对，钱话少说，来，我们来欣赏一下。